大家好，我是秘密基地桌游店的晨晨。我今天要介绍这款游戏呢，叫做《长尾刀》。那大家都玩有玩过英雄联盟都知道，我们最讨厌的游戏就是《长尾刀》。好，那这款游戏呢，其实它跟接龙有一点点像哦。那我们它整个整个游戏人数的话是适合二到五个人。那它游戏机制来讲的话，其实可以更多人玩。好，那这一场游戏的时间大概是五分钟的时间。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款游戏怎么玩吧。玩家轮到你的时候呢，你可以手上出一到三张一样数字的牌。然后比如来讲，我就出了两张六。然后出完两张六之后呢，我手牌就会补到三张。然后之后换对方出，对方不想要出六，所以他出了两张三。好，这时候又对方补了两张牌。然后这时候轮到我了，然后我出了一张三，噔噔，三三三，三有三张，我就启动了这张牌，我就吃掉这一吨。好，我就得了三分，游戏一张牌就是一分。好，这时候就换对方出，对方不死心的又出了两张三，然后他就再抽两张牌，哇，他抽到六六六了。然后轮到我的时候呢，我可能就出，对，试验性的先出了一张六，然后再抽一张。我想说他不可能抽到六六六吧？这时候对方呢，如果出了六六六，然后就把这六张牌全部吃掉，然后他马上再抽三张牌。好，游戏就这样一直玩，一直玩，玩到这里牌用完，然后看谁的牌多，谁就赢了。好，那规则就介绍到这边，谢谢大家。这款游戏的心得秘诀就是没有什么，就是你尽可能快速绿牌，然后把你的牌打出关键的最后一张。这个游戏呢，在你听完规则的时候就知道这件事情，但操作起来难不难呢？很难，因为你根本不知道别人手上有什么，尤其人多玩家的时候，通常轮到你的时候，场面已经面目全非了。所以它其实是一个运气成分大过于策略成分的小品游戏。好，那如果很喜欢接龙，或者是想要看到别人想要的东西被夺走的话，就是千万不要错过这款游戏。好，那今天就到这边，喜欢的话别忘了分享，帮我分享按赞，谢谢大家。介绍非常烂，不过没关系。好吧，你要放哪里？你好了吗？好了，好，轮到你的时候呢，每个玩家呢手上都有三张牌。下啦，几屁啊！我跟你说还没好，对，我说好，哦，好好，然后一直讲，一直讲，这要剪到花絮地方，对。